大家好，跑步吧人生，今天帮大家请来的是一个，哎，最近就是当我们播出的时候，虽然是在八月初哦，那大家如果记忆犹新的话，在七月份，或者是甚至说从五月份开始，在跑者广场上面，然后就掀起了一股非常非常可怕的热潮，然后展开了一场叫做那个秒杀的一个赛事，然后那场赛事叫做星光艺载京城星光马拉松。那我今天帮大家请来的人就是这个主办人哦，台南这个大脚丫分会的这个黄正达，大家都人称阿达阿达。哎，你好，大家好。哎，为什么一定要？其实这个通告我很早就跟他敲了，但是因为之前他正在准备那个赛事，然后呢，这个赛事创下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记录。那我想，如果就全程马拉松的参加比赛的人数来讲，他应该创下台湾规模第二大，仅次于台北马拉松。只是当初呢，有人在网络上统计说，他有非常非常多的记录，那可能也会是落马最多记录。我不晓得这个结果是怎么样子哦。那我们请阿达就来跟我们聊一聊这一场非常精彩的赛事。各位跑友大家好，我是阿达啦。那主持人提到这个，我们刚落幕这一场星光马拉松哦，其实对我来讲，会有这样一个创下这么多记录来讲啊，对了，也是始料未及啊，真的是始料未及。一开始当初设计这一场比赛的时候，也没有想到说会造成这么大的一个回响。那我想是整个一个局势，还有我们整个国内这个马拉松路跑界的一个气氛啊，大家都有在想，真的走到这样一个地步。我想还有一个很重要关键，应该是网络行销很成功的一个案例，可以这样讲，对不对？一部分是吧，因为当初设计这场比赛的时候，其实是在两年前就已经确定就要办这样一场马拉松。第一次在艺载京城办的时候，我们那时候是办日间的，那两年前马拉松，对对对，两年前的七月五号，这个印象非常深刻。那时候办的时候，当初参加人数一共七八百个，七八百个。你设定的，你达到你的目标吗？没有，没有。哎，你本来预计多少？我想要一千个以上啊，真的。结果那时候七八百个，老实讲有点失望，有点失望。那不管人数怎么样啊，其实对我来讲，我小弟在规划比赛的话，我是以品质为第一的。人数多寡其实是其次的。那当时这场比赛结束之后，老实讲我心里面蛮沮丧的。你是指两年前那一场？人数没有达到原来的要求，那个是其中一个小小原因啊。那其实最大原因就是说觉得没有办出自己想要的那个感觉。然后过了一阵子之后，自己就一个人在艺载京城那边附近流连了。就想说奇怪，这么漂亮的一个地方，为什么还没有办法达到自己想要办出的这样一个感觉。那我在网络上也有发表过文章，其实那时候我就已经决定了，一定要再办第二次。而且时间上要做一个改变。所以你当时就已经决定要改测星光马拉松嘛？当时就决定。我两年前就已经决定一定要办星光马拉松。不过这个我真的是比较好奇哦，因为我有看到有人在写一个东西，就说希望还有第三届，但是最好是在秋季。那我觉得阿达你真的是也很不可思议，七月办马拉松，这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尤其又是台南哦。那你当然说你上次做了一个挑战是先从白天然后改成晚上，可是你怎么会敢要？为什么一定要坚持执着在七月啊？在七月份，其实怎么讲？一开始的动机很简单啊，因为七月没有马拉松，原来是造福跑友。对对对，造福跑友。因为我们一开始台湾的时候，在台湾马拉松比赛并不是非常的多啊。那如果说可以的话，我们尽量不要跟其他比赛去冲突到，让跑友有更多样化的一个选择。那当然在七月半马拉松有它的一个困难度，对，天气热嘛，对，大家想说天气这么热怎么适合跑马拉松？风子，可是我在想啊，以我的看法，我是觉得说再怎么样恶劣的天气总有克服的一个方法。所以在七月酷暑的时候办马拉松，我们可以用很多方式来支援跑友啊，比如说我沿路全部准备冰块啊，准备这种大水桶让大家降暑消暑。那事实上两年前我们第一届办过之后，证明
是可以的，没有问题的。哎，那时候哦，也是留下非常多非常珍贵的镜头啊，啊，这个看得非常让人家血脉喷张，很感动。我们留下很多照片记录，哦，所以那时候给我的感觉说，既然在七月的酷暑白天我们都可以办马拉松，那傍晚跟黄昏啊，傍晚跟那个夜晚的时候要办马拉松，那可以说如鱼得水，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哎，所以你等于两年前就开始筹备了。也不是说两年前就开始筹备，有这个计划，有这个 idea， 嗯哼哼，欸，就是一定要去实现。嗯哼哼。那在这一届新冠马拉松筹备之初，我们就已经跟我亚兰队友就是确定说我们要办新冠马拉松。一开始大家也是很惊讶，说啊，不但要办，而且还要办晚上啊。那时候我们很多队友都摇摇头，说怎么可能啊，办晚上。嗯这个困难度太高了吧，所以反对声浪其实也不是说反对，很多质疑的声浪，那算我个性比较敢冲啊，就一直用尽各种方法说服我们队友，然后包括这个试跑啊，包括整个流程规划一个沟通说明啊，最后队友也是接受，也是接受。所以你在这之前有跑过非常多次这样子，当然了，呵呵，欸，那里也是我们团训的路线之一，可是我们跑一般都是跑渔光岛，并没有跑到安平市区，所以这段路其实我最清楚了，因为我跑很多次。其实齁，这样子讲，因为在这之前阿达这个造势成功，我们就要想说这个在网络上面，我自己个人齁，我来看阿达是一个怎样的人。我们刚刚一开始我并没有替他这个人多做一些介绍哦，那当然跑者对他不陌生，但是我相信我们很希望就是说收听的人当然有这个跑者以外的人。在我来看，阿达是一个他非常非常就像他说他很敢冲，可是他不是一个漫无目标或者是没有计划性的莽冲，或者是就这样子一路冲到底。其实他的心思非常的细腻，然后呢他是属于双鱼座的，有双鱼座的浪漫，然后但是呢双鱼座的一旦固执起来做事情其实是会执着到底哦。然后我说他很细腻，就是说为什么，因为我看到他我觉得他是一个会跑，然后呢他也会写，其实阿达有很好的文笔，所以他在那个跑者广场上面他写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他很会拍照，然后用了好多的照片，然后我也不知道是很多人就因为这样上当了还是怎么样子哦。那我要来讲的是什么，我想问一下这一场结果，因为其实他跟大家怀有很大的那个期望，那我不得不稍微说一下，还是会有人说期望值会落差。那我不知道说阿达在这一场比赛结束之后，其实你们中间看到了什么样子的问题？因为所谓的新冠马拉松其实是被大雨打散的，这样子对不对？其实这么想啊，如果说这场大雨，看大家怎么去解读它。一开始其实，在比赛前两个礼拜，我们就非常担心。你们一直这场大雨可能会把我原先非常美好的一个梦，一个计划全部都给我 打散掉、那时候当然我也有这个紧急的备案，紧急的备案。虽然说大雨来搅局，我本身也是非常的不希望有这种事情发生，可是老天爷他既然这么决定，一定有他的道理在，一定有他的道理在。那有跑友他会认为说我们在网络上好像过度渲染，过度行销，对这件事情，大家怎么看，然后让人有过度的期待。那其实对我自己来说，我是觉得啦，我自己的文章，我自己的照片，我是觉得并没有过度渲染。事实上安平就是这么美，那我办比赛初衷就是说我想把我们在地 最漂亮的一个风景，然后 最有内涵的一个在地文化，借着办马拉松这个方式把它行销出去，这是我办马拉松一个最大的一个目的，那至于说我贴出的照片或是文章让大家充满什么样的想象，我想这是如人饮水啦，冷暖自知啦，不过对我自己来讲，我敢贴出这样的东西，它是真的，它是真的，就是真的，你就拿这一两个礼拜来讲，像昨天像今天安平就会出现非常漂亮的美景，那也算是有点遗憾了，我们上个礼拜跑的时候好像并没有如大家想象这样。可是我是想说
总有一天啊、嗯、如果我们新光马拉松持续办下去，总有一天会让大家看到、嗯、其实我要讲一个比较公平一点的一个看法哦。嗯、虽然说那一天因为我自己有跑啊、嗯、那我觉得对我来讲我是没有看到他拍到那么美的 照片，但是其实你在那个雨下了跟雨下了之前，其实我印象很深刻的是哪一段呢？我有两段，我觉得真的是有一段是很煎熬，就是跑过那个安平老街，哇、嗯啊，你看到那一些，天哪、啊，周氏虾卷，天哪、啊，那什么东西？我记得我就一路狂叫说，哇哇哇，这个，然后我们就在计划说第二趟回来要去吃哦。其实你是看过去，那我觉得那是一个煎熬，因为你跑过去，人家都在吃饭了，你在这边跑步，嗯、然后还有另外一段就是那个。有一段比较暗的，然后自行车合体的那个地方，当你跑到那个合体的终点的时候，它有海浪打过来，啪，那个很澎湃的那个感觉是很美的。所以其实是刚阿达有讲到一个东西说，他其实是要行销台南、哦、那我觉得这一点其实他做得很好。那我记得你在网络上写过一段，就说其实你希望办一场赛事是让人家很透明，从头到尾你都想把你的理念跟你想要传达的东西你都让人家知道，我觉得这个是很不错的一个观念，对不对？事实上也是这样子的。为什么我要在网络上发表那么多照片跟文章，并不是像有的跑友认为说我过度渲染、嗯、或是过度行销，让大家有那种不切实际的想象、嗯、因为安平真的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地方。那我身为台南在地子弟，我当然是要把我自己生 长大的地方把它用力行销出去，所以这是当初办比赛的初衷，也是未来办比赛的 一个基本的一个理念、啊嗯、那规划这条安平的赛道、啊、我在想啊，因为这次天后的关系、啊、并没有办法100%把它呈现出来，那这点我要带老天爷跟大家先说声抱歉、啊哦、那还有一点就是说也是大家这是非常诟病的，就是我们这个整个补给的规划上有很大的一个缺失啊。我想这个部分呢、啊，我们当然以后会痛改前非啊，痛改前非，没有那么严重吧？非常严重，因为我们办比赛是自我要求标准非常高、嗯哎、如果说发生这种这么基本又离谱的错误，老实讲，我们实在是没办法原谅自己的、嗯啊。那因为。一场马拉松来讲，补给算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环节、哦、所以你这个部分如果说做的不尽善不尽美的话，就不是越慢越烂漫、嗯、是越慢越散漫，越跑越没理、啊嗯、越没理、啊所以这一场马拉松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新鲜的一个尝试，也是很大胆的尝试。那至于说未来会怎么样的发展、哦、那我们昨天在台南有一个记者会、嗯啊、那我们已经得到这个市政府一个初步的承诺、啊嗯、未来这场马拉松可能会变成我们市政府、例行性的、年度的一个大型活动、嗯啊、那如果这样的话，我当然我个人是乐观其成、啊、那未来如果说这场马拉松有它的未来性，可以一直持续 延续下去，我相信、有很多大台南市的这个观光的资源、啊、文化在地产业资源会大力的益处、嗯啊、所以这场比赛我想它的前景是无可限量。其实如果照你这样子讲、哦、其实最大的是台北马拉松，可是我反倒回过头来看，我觉得台北马拉松它是因为它是国际性，然后有很多那个国际的赛事，可是感觉上它好像并没有真的像阿达这样子，然后把台北的之美他没有把它点出来，所以感觉可能他就是占了一种天时地利人和，就是大家都来跑，然后他有很高额的奖金，然后他又有什么，他是高规格的比赛，就这样子而已。可是他没有结合台北的特色。那我觉得阿达这样子是，就是你因为你热爱台南，是，所以那你这样子跟那个古都马拉松会中间会怎么区隔？古都马拉松老实讲也是蛮可惜的，因为我心目中理想古都马拉松并不是我们现在的这样子的古都马拉松。那这个观念我有跟市政府好官员也有跟他们反映过、嗯、那未来这古都马拉松可能也会有所调整、嗯、有所调整。那至于台北富邦马拉松，因为我个人也跑过很多次啊，这几年已经不太有那种意愿再继续跑，因为我觉得这场马拉松老实讲没有什么进步、啊嗯、哼，因为我本身也出国跑过几次了、哦、跑这种大型的这种城市马拉松，给我的感觉是非常的震撼、嗯、非常震撼。人家办马拉松 是怎么样的一个规格，是怎么样的一个态度在设计这样一个比赛、嗯、那我觉得我们在台湾办了这么多年、啊、也不是说没有城市马拉松，问题是
我们城市马拉松差人家差在什么地方，那主办单位有没有用心去思考、啊、去寻找这个他的为什么办不出像国外那种味道，那种关键点在什么地方啊、嗯、那我想既然这些主办单位在这个方面并没有用心去经营的话、嗯、那我想我是不是可以主动来设计我们自己的比赛，用社团的这个角度去切入、嗯、这样子。哇，你看我们阿达果然是一个有抱负有理想的年轻人。我其实蛮期待他说的这个所谓的城市马拉松哦，因为其实我跑过的马拉松很少，但是就像我刚刚讲的一样，我觉得台北马拉松就是它大，但是它并没有感觉出来有城市的特色在里面。好，那我们第一段呢就先到这里休息一下，下一段我们再来聊这样子。